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小天，是一名穿越的突击手，不光吃鸡无数，而且从未失手。在我一番天灵灵地灵灵的祈祷之后，不仅成功救起了自己的队友，还锁定了偷袭我的小哥哥的位置。呵呵呵，答应小七的升级大礼包，别忘了就行。这么跟你说吧，小七，你要是再拆台，小天绝对螺丝刀伺候你。眼下是没心情跟你斗嘴了。要是我耳朵没问题的话，这附近还藏匿着一个猥琐的小哥哥，80%还是在水里。在我潜入水中的时候，一个身着吉利服的小哥哥正在一脸生无可恋的游泳。兄弟，你快看，我们的快递员来了！可怜吉利服小哥就这样委屈坐了下一班的飞机。兄弟，我始终不明白你为什么非要在这里等死呢？难不成是专门给小天送吉利服的？大白天做什么白日梦？不要忘了桥上还有一对拦路虎在等你。哼，哪壶不开提哪壶，有你在，今天算是打游戏没看黄历。你以为这就能难倒我吗？作为一个优秀的突击手，背包里的烟雾弹可不是放着图好看的，一个个烟雾弹下去，你要是能打到小天，不用我出手，光子大大就能把你们收了。先击倒一个，为自己争取点时间。补满状态之后，这一切的问题不都迎刃而解了吗？再加上队友的无敌大菠萝，小天分分钟就能完成突破。这么嚣张的宿主小七，实在是佩服。喂！看到这飘逸的下车没？看到这随缘枪法没？明明就是实力解决嘛！算了，高手的操作你也不懂。看着这战场上为数不多的敌人，不得不再次潜伏起来。很快，敏锐的战争第六感再次发现了一个鬼鬼祟祟进村的快递小哥。虽然一梭子子弹下去，没有对他受到任何伤害，但是他的心理防线已经被我打到崩溃。完美吃掉几发子弹之后，可以很明确的宣布，这个小哥哥已经成为了小天眼中的快递，趁你病要你命，2把大菠萝，你就算是大罗金蝎也得把快递给我留下。说的这么嚣张，还不是对要完成击杀？小七，我郑重的告诉你，你已经花费我25块大洋了，请注意你的态度。要不是看着现在只剩下最后2名敌人了，现在就把你拆成卖了，给你个将功补过的机会。告诉我敌人的位置，小天不仅不拆你，下次还给你升级智商。富贵不能淫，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。这是给你点阳光你就灿烂呗。身为一个获得过光子嘉奖的优秀突击手，这种情况不说每次都能破局，但是至少也很少失败了。我就不信凭小天这一手嚣张的身法对小哥哥的挑衅，他们能够忍得了？喵，终于舍得露脸了。来，随便打我头铁，反正多的是十全大补丸。既然你不想出来，那小天就免费送你2个大包子尝尝。虽然没什么效果，但是最起码能够产生一点心理威胁。这安全区还这么照顾小天儿，你们拿什么跟我斗？哎呦，还穿着吉利服，不好意思，2把大菠萝，200发子弹，你就是装甲坦克，小天也能给你打烂。我就不信你的队友不会去救你。虽然你有烟雾弹护体，但是我这随缘枪法也不差呀。嘿，可别忘了，队友手中还有灵活的 AWM 呢，一枪下去，烤鸡稳稳到手。